六姊妹中看似是边缘人物的阿奶，一句话点明谁才是何家真正的主心骨。俗话说得好，家有一老如有一宝，何家的老宝贝何文氏就是何家的粘合剂。要是没有她的存在，何家早就被六姊妹炒散了。在那个年代，女性社会地位比较低下，阿奶没有自己的名字，只知道冠夫姓后是何文氏。她有着比同龄人更加先进的思想，因为自己受过苦，所以更能体谅和理解家里的女性。刘美心因第三胎还是女儿，生气常胜对她的冷落。何文氏听到她的自我贬低后，立马进行安慰，将所有的错都揽到自己的身上，缓和美心和常胜之间的关系。要怪啊，就怪我。我要像别人那样秃噜秃噜3个5个光头生出来，怕谁呀？常胜也是心里寂寞。甚至在后期美心不小心流产时，她不是可惜孩子没有生下来，而是心疼和关心儿媳的状态，并且同时宽慰儿媳和儿子。其实她作为孩子的奶奶，肯定是期待孩子降生的，但她根本没有时间整理自己的心情，只能第一时间将儿媳放在首位照顾她。因为她淋过雨，她知道生孩子对女性的伤害，所以家中好吃的都是紧着儿媳吃，她也想为儿媳撑一把伞。就是老汤的三叔，原先他是参加了共产党，可之后啊，他改信了国民党，临解放前跑到上海，跟着去了台湾。我认为这是阿奶的高光瞬间。前期阿奶为了保护自己爱的人，甘心弯下腰向汤家示好，但汤家蹬鼻子上脸，阿奶也不再忍耐，直接攻击汤家最薄弱的地方。她清楚的知道大老汤最害怕的是什么，将三叔是特务的事情透露给了汤婆子，汤婆子直接震惊到说不出话，后面更是气急败坏的问何文氏究竟想干什么。在那个年代，亲人是特务这件事对谁家来说都是灭顶之灾。在得知这个事情后，汤家老实了很长时间，不再找何昌胜的茬。三叔的特务身份对汤家的地位和声誉产生了严重的影响，尤其在那个背景下，特务身份被视为一种耻辱。大老汤在外贸局也算一个小官，要是这件事被捅出来，不管是真是假，外贸局都不会再用他了，毕竟存在一定的风险呀。大老汤也会因此丢掉他引以为傲的工作。其次，他们一家人也会在街坊四邻的指点中抬不起头。阿奶在面对孩子们时采用的就是另一种方式，主打就是公平公正，不和稀泥。在何家老三恋爱脑上头时，一心要嫁给欧阳宝时，但母亲和大姐都认为应该再相处相处，不能这么草率的结婚。怀孕的老三被阻止结婚后，情绪上头，开始大吵大闹。老三，不是说不让你结婚，也不是说不让你跟欧阳宝，咱们不是女孩子吗？怕你上当受骗。阿奶和善的声音一出来，就安抚了所有人的情绪，虽然温和，但有力量，在耐心的开导老三，不是不同意，而是想让两人再相处相处，真正认清这个人。照顾完老三的情绪后，就让老三向大姐和母亲道歉。在这个家里，阿奶承受了太多，她照顾了所有人的情绪，却唯独委屈了自己。其实有人给刘美心介绍对象时，我替阿奶悬了一口气，更想为她鸣不平。她为这个家付出了一辈子，如果最后房子只剩下她一个人，我真的会爆哭。其实阿奶在剧中出场不多，但每次都是有效出场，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一旦画面中没有阿奶的存在，我都害怕何家会当场散架。阿奶看似是剧中没有存在感的人，但她才是何家最大的主心骨。自从何长胜去世之后，她一个人顶起整个何家，充当何家最重要的润滑剂。